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呢？在家中用无线网络的时候呢，只要你离开这个路由器远一点，或者是有墙堵住，或者一道门挡着，信号马上就弱了。是的，不过我们看电视的时候哦，即使是隔着千山万水，我们的电视信号还是非常的稳定。哎，有科学家就这么想到，能不能把这个电视的信号强大的穿透力呢，运用在无线的网络的科技上呢？这就是被誉为超级 WiFi 的电视白屏。马上来看看这个超级 WiFi 有多神奇吧。说到新加坡要成为智慧国，大家都知道，这代表各领域的智能化。无论制造业还是海运业，都在探索如何使用新科技，让我们的工厂和港口变得更加安全高效，提高效率和竞争力。可是，在智能化转型的过程中，这些行业遇到了一个瓶颈。他们发现传统的无线网络技术的覆盖面有限，无法将所有的生产设备连接在一起。究竟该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呢？我手里的这个电视天线可能会起到帮助。马上带你了解什么是电视白屏超级 WiFi。在新加坡从事制造业的商家至少有2-3千个，厂房要智能化，网络信号就必须非常稳定。以往工程师需要连接大量的线路，可是大家都得翻开地板和天花板，而且还得停工。对于面积动辄几平方公里的大型工厂来说，时间与投资成本都太高了。面对这样的难题，资讯通信研究院的一家衍生公司进行了长达10年的研究，以一项旧科技化解了问题。那这边有网络的一个覆盖吗？推动这个项目的是胡思华博士。电视白屏它是什么样的原理呢？我们可以怎么理解它？在电视频段里面呢，有一些频道是被占用的，有一些频段呢其实是没被占用的，大概2/3的频段是没被利用的。这些闲置的那个频段呢，其实是一种资源的浪费。比如说那个Uber 的话，它其实是利用那些闲置的那些车辆的话，来充分利用那些资源。然后呢，电视白屏也是如此，就是说我们是利用那些闲置的那些频段呢，进行那个自动扫描，然后当我们找到那个频道之后，我们就利用它来通讯。那它不会影响到正常的一些频段吗？比如说我们的8频道、5频道等等的信号？对，肯定不会的。利用电视白屏的那个前提呢，是它不可以干扰那个现有的那个电视广播。在有障碍物的情况下，一般家庭使用的 WiFi 有效距离大约是10公尺，可是10公尺的距离在工厂里远远不够，何况厂房摆满设备，限制了普通 WiFi 的连接距离。给你看一下，这里有一个电视白屏的连接点，然后周围的那些仪器呢，都通过这连接点呢，接通那个网络的信号。然后我带你去看一下另外一个连接点，那个是。被誉为超级 WiFi 的电视白屏就不同了。工厂内密集的障碍物与厚实的墙壁都难不倒它。俊凯，这里就是另外一个连接点。哇，我们走了那么远，也就是说在这里也可以接收到那里的信号。对，这电视白屏呢，它有非常强的那个穿透力，它比普通的 WiFi 呢的穿透力大于那个4倍或以上。所以虽然经过很多那堵墙、这些障碍物，它还是可以接收到。普通 WiFi 使用的频段频率较高，传播距离比较近。电视白屏则使用较低的频率，相比之下不容易被障碍物反射或者吸收，覆盖面就更广了。理论上，电视白屏可以连接几百至几千台设备，工厂就不需要大费周章的布置线路。这个工厂在还没使用那个电视白屏自动化之前呢，它很多那些工作呢都需要手动来进行。在智能化之后呢，它就可以很多这个程序呢都可以自动化，从而使到它那个生产力大概那个增加了大概20%到30%之间。新加坡的那个劳力成本呢比较高，在使用自动化之后呢，它对那些人力的那个需求就比较低，从而降低那个生产的那个成本。离开了复杂的室内环境，从广播电视科技延伸出来的电视白屏，在广阔的室外环境中更能大展身手了。我们来到了港务集团大厦的顶楼，进行一项测试。胡博士，今天我们来到这座大楼的顶端，主要是来测试什么呢？我们与那个 MPA 合作，
要测试那个电视白屏在那个海事方面的一些应用。如果你用3G 到4G 呢，它大概可能达到3到5公里的那个距离。这电视白屏它可以覆盖的范围大概是10到15公里。新加坡的那个叫做 port limit， 就是说那个海岸的那个界限是在那个大概10到15公里之内。所以如果应用这个技术的话，它就刚好可以覆盖那个新加坡的那个港口的那个范围。新加坡每天大约有1000艘船只过境，随着港口未来的迁移与扩建，这个数字预计还会进一步增加。因此，当局正在积极探索不同的智能化方案，打造未来的下一代港口。For the urban environment, for connectivity, you can actually build a network of sensors quite easily because you've got urban structures all around the island. Whereas in the maritime domain, the structures are quite different. You've got large sea spaces, which makes it a challenge to find viable structures to mount some of these network infrastructure. So to this end, we're exploring a whole range of technologies. TV bike space is one of those technologies that we see some promise, and it's something that we are working with the industry to find a viable solution. 虽然电视白屏覆盖率非常好，但大海波浪起伏，要接受信号有一定的难度。我们今天出海，主要是测试一个带有稳定器的接收设备，看看是否能抵消海浪摇晃的影响，成功与岸上人员接通网络视频。接收设备就安装在船头，再连接到船舱内的笔记本电脑。因为信号有一个方向性嘛。所以当你假如说我信号是这样，当你船如果是有晃到很厉害，它的信号变成射到天空来嘛，而不是射去那边的，或者是向下子射到那个水啊，不是射去那边。它的范围就不稳，对，就不确定了。对对对，你在陆地上就没有这个问题。不过是现在我们就尝试拨打这个网络电话是吧？对的，我们尝试接通那个在 NPA 那边的同事。是，究竟可不可以接通呢？我们等一等。好。哎，是不是可以了？断线了。重新调整设备后，我们再试一次。好紧张啊！跟着这个音乐。哎，接通到了。嗨，英烈。这是你同事吧？对。哎，你好，我是庆凯。你好。你现在的所在位置是哪里啊？现在是在 PSA。那不是今天的这个测试算是成功吗？对，今天测试算应该是达到我们要的那个效果了，之后点对点可以接上来。接下来我们就会说把这个网络怎么再扩展，在那个覆盖更多地区地方。是，但是整体来说，我们今天出海测试成功。耶嗨！接下来呢，新加坡会把那个模拟电视那个就是关闭，然后就会转向数字电视，然后以这样的那形式的话，就会比较多那个电视频谱会被释放出来让我们应用，所以这个是一个非常黄金一个时期，就是让这个电视台可以开始扩展开来。前端科技究竟该如何定义呢？有时候不一定是全新的发明，即使是广泛使用的旧科技，也能通过前端的研究来换入新生命。希望本地的科学家可以继续努力，为我们研究更多更好的实用科技。原来闲置的这个电视频段呢，也能够变成 WiFi。不好好利用还真是可惜哦。是的，我们接下来电视呢就要逐渐变成数码化，没错。所以原本闲置的这个广播电视频段呢，就可以好好的被利用了。是。那么电视白屏在世界其他国家，譬如说呢，菲律宾、印度呢，都已经适用了。它如何让住在偏远地区的人在最短的时间里面，可以用最少的成本上网呢？欢迎浏览8频道及新闻及时事节目的网站，以及我们师承有约的面部来收看我们的网络视频。感谢您今天收看我们的节目，师承有约，我们明天见。明天见。
更多精彩视频，请到 channel8news.sg 观赏。下载 Toggle App 免费观赏更多精彩节目。